Aurora.华语名字啊，哇 ！Your turn to ban。Five seconds remaining。这次我要选，我是什么优啊？哦，白。不能白优，因为白大师在做。没有，我选。他就没有机会啊。先放一个萝卜在那边，是吧？我是 Cyber Omen。哇，选了两次。Ten seconds remaining。哎呦，巴拉来了，巴拉，好，变了。我的最怕的 hero 已经消失了。Ten seconds remaining。对手也是要想，对手突然间想大家选什么。Five seconds remaining。哈哈哈哈哈！没了，确定？先给。我觉得对手会醒。Ten seconds remaining。选完了啊。Five seconds remaining。我上啊！哎呀，俺答应了，这次我可以送他。就就就就就就。这个 PA 不怕、哦，直接上了。啊？没错，没看过。CK 的话，你选 Tro 啊，还是我就打死他，开个奥迪。有丁哥，有丁哥，要忍一下。你要 shop hero 吧，你选吧，就是4号4号。简单的话，李强好像是。哦，简单的话真的是李强。因为我要实现一个，你打这么快吗？我也是可以打这么快。最重要，最重要你的第三招很强。中间是丁哥打 action。可以啊。你要中间？可以啊，怎么不能？Here. Run and gun. Meet me, man. Prepare for battle. Center of mass. Eat lead. This'll hurt.跟不上。Full bore。我没有这方面的问题。Spot on。As you say。哇，你们在那边也是啊。Of course。30 seconds to battle。Yes。Going ballistic. Eat lead.
他这 X 了，来了，找到了。啊！我把位置。The battle begins. Time for target practice. 服了他。Yes. Snipe hunt. 哎呦，忘记了，忘记了。我真的是忘记了。My spotter directs. Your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Sure is shooting. Of course. A new victory. On target. Higher caliber. Back up now. You die. Run and gun.
打我了。耶对我来说是好事啊，因为我会看过去。Martin. As you say. 继续发吧。Let's have a go at it.Been killed. Yes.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Yes. So I'll pay out to 3 hours.Yes. My wife has a son. Stupid. Yeah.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Yes. Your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So, 下次要去啊。Guides me. Quick draw. This'll do. You die.Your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sniping. Spotted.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之前我2000升3000，是3个3，又不一样了。Going ballistic。三千之后我就不用了，因为3000太恐怖了。Easy shot。Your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Take this.Under attack.
water guides me. Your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Let's have a go at it. The enemy's middle tower has fallen. Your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 Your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 Dire structures are fortified. Spotted. Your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 Glory shooting. Radiant structures are fortified. Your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 The enemy's bottom tower has fallen. As you say. Oh, that one. Of course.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Has fallen. Dire structures are fortified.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To the temple's defense. Line of sight. My spotter guides. Yes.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Trick shot! Quick round. Radiant courier has been killed. Snipe hunt! Yeah.
bottom tower has fallen. Sniping.
不是看到他跳去我面前，丁哥他不知道我在那边，然后我就射他，我就死了。我看到你们也在那边了，然后我射他，你们越来越远，然后我就他就不怕我了，然后 SK 好了。太过分了，这个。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Structures are fortified. Of course. Man, on target. Double damage.Your middle tower, your shaman has fallen to the dark. Immortality. Fire caliber. Ready? Breathe your last. Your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The enemy's top tower has fallen.Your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Of course. Regeneration. My spotter diary.Your bottom tower has been denied. Attack! As you see. Thank you.
structures are fortified. Thank you.
Blackbird 真的是不处理。我以前那个老师。什么？本身没有装备都很强，然后他的装备全部加血了，很难杀，2500啊，这是两个哟。我是 Mid Lane， 我是 Sniper。这好像打得太深了。还好吧，这个2200-2300的，没有太夸张。我发育我的，他发育他，各自发育。这样可以攻克啊，攻克还可以哦。是啊，我刚我出了那个隐形啊之后，哎，不能啊，不能。要先 MKB 快快转，来看你要嗯，不然你这地砖会影响哦。是啊，会影响，不可以给他影响啊。他的经济很高啊，他大概20分钟的时候，他20分钟的时候有8000经济啊，我杀他一次大概有1000块800块左右。方便啊，要杀他，杀他。假如没有那个 MKB， 就少了300-400块了，所以我可能我就是那个钱啊。是啊，我就是。我一直以来都是跑这个方向啊。是，可是最低的 S 值。应该他站后面啊，他没有必要的死，他没有死也是可以啊。有两个方式啊，一就是买装备，二就是生存，就是临时哦，没有死这个情况。两个方法可以控制这个对吧？那最好是你会操作那个买装备啊。会买，因为有些钱本来你按一个把灯下去，它就是不需要扣了。对啊。那你没有按下去，没有按下去。好像是你克莱特开始，我把你按得住了。
我还能出手？就你，我更有白痴。是啊，我也想啊，我也头痛呢。不要再笑了，伤心的事情就让它过去了。哎，我才看到，我后面还有补鞋啊。有27分钟。二十七分钟有鞋还好了，我怕整场game没鞋，那就更尴尬了。哇，想要去安奈一个人的。最要让他要控制他啦，很简单啊，就是控制他。我的奥迪可以控制啊，前面那到后面他有那个，他有出 BKB 吧？我记得没有，哦，没有 BKB。那林肯，林肯的 BKB 都可以吧？总之让他打不到人啊 ，miss 啊之类的。我看他说话怎么样。他肥的原因是吃了我这块肉，我经济很高，但是给他吃，就是无效经济吧，简单来说，有钱但是没有作用。那越有钱的人被杀越值钱嘛，那只能怪自己咯。不能怪人家了，哎 ，damage receipt， 一。其实我们三个好像伤到不对，我们三个好像伤到不对吗？三高因为是装备不适合三高。因为你还记得吗？说要出去不好吃，差点出事，差点要杀人，那个太强，冲到有点。我不懂要讲跟啊，没事啊，我们有办法，我们掉了分，我们办法有办法拿回来就可以了。这个永远都是这个道理，你掉了你拿不回来，这个才是恐怖。像我刚刚有时候我一输啊，我就其实也是整天的事情。通常我会连输都是因为啊，因为太愤怒啊，一直输。你可以看那个网球第二季啊，他有讲调整心情的。哦。Enemy， 有，我不懂有这是。啊、有，你有看过是吧？动画的噻。不是啦，它是动漫来的，网球啊，这个这集我share给你，你得空才看吧。好吧。我今天应该不会再找事情了，暂时是。不知道，明天我要带猫去绝扎。哦。大概是三点多。你看我什么时间上线，什么时间玩。哦，再抓。我不知道明天。因为我想明天不知道有没有新内容，因为我今天想去游泳了，但到时候一定过去。哇，会游泳哎，好厉害啊！还好了，半桶水也很稳。没有，完全不会，我只会在水跳。我不懂哎，然后比如说讲要去游泳，我很兴奋的嘞。哦，我喜水啊，喜欢游水的人来。我喜欢下水。我
我跑步比较 OK 吧，因为我之前有跑过。我还记得我小时候在家里的一干嘛就是把那个冲凉的水 啊，把整个跳进去。鱼竿哦。啊，那冲凉房那时候。哦。冲凉房不是有那水，那水也没那那这个叫什么？浴缸啊，应该。啊，不是不是，那水浴缸是水池吗？哦。是装水的。哦，挡机哦。啊，挡机下面的，挡机是上面吗？哦。下面的也是一个水。有些人家是很大，有些人家很小。我觉得应该是很大。因为我家应该是我家很小，我都可以进去。因为我小时候玩的呀，弄完整个两个子，洗两个子，整个玩嘛。一百啊，就不行。家里这今天没搞 OK 吗？没搞。所以你。马鸟啊，马鸟啊，就是打马鸟这个 ID， 打完一场不是就进入圈吗？哦，每场都有打，就记录吧。其实记录这个东西，现在其实记录对我来说作用不会很大，在三千的局，因为我有方法从3000打到去4000的，比较头疼是在4000那边，我卡在4000。哦，我也是卡在4000。嗯，5000上面的。因为我不会打4000的局，我3000到4000的局我就用。目前我不确定了，2000到3000一定啊，2000到3000。百分百没有问题啊，比较头疼的是在3000到4000，然后4000到5000。我目前还没有，我有一个 ID 是3000到3800，哦，所以是有经历过两次的3000到4000的阶段的。我记得我有。跟过一个大概是5000这本样子，就是人生的人生的旅馆那种啊。嗯。他前期下不来的，就是背上很苦力，可是到最后还是可以飞回来。肯定啊，因为他知道什么时候做什么。还能包呀？他没有参战，他只是一直放一点放，后来装备再出来打架。啊，打架就是那打架那个就是关键了，因为打赢了那个队会影响很大，后面的每个人头都1000块，1000。后面就是看这种人头啊，你打一堆 NC 才160块200块嘛，那你一只人一个 hero 就1200、1300啊，假如你是自己杀的话，你直接一个人拿完嘞，很惨。很贵耶，是有时候我们不在平静的时候啊，我都会尝试杀人啊。我也想看出什么装备才能让你先当我，尤其是夜难时，就是你使用力越大，他也没事，因为你波是要扛很多伤害。很少打完 game 之后聊那么多，都是静静的。我跟另外一群人玩。哦。我记得我前一次有，嗯，我记得是这样一个事啊。